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我们一起来拆 Skull Panda 26年的第一套盲盒，它叫做花的四幕系，总共有到12个基础款，全部都是跟花有关的主题。一个隐藏款144的概率出隐藏哦。它分为每3个为一组，分成了4组，所以组成了它的四幕系。现在来拆第一支，第一个献给誓约，这是一朵正在盛开的玫瑰花。你看它的荆棘爬满了它全身，然后我们 Skull Panda 的手上呢有到一颗桃心，头发上呢是有到偏光的工艺，2个耳球也是有到珠光的，并且这一朵花的部分是植绒，它有到一个透明的裙摆，超级漂亮。还有个小惊喜，就是它的底座像是一束玫瑰花。第二支是紫色的灼烧的长叶，这支好有分量感啊，而且这朵花感觉不是在寻常日子里能看到的。整体是一个紫色，而且这一支的 Skull Panda 2条腿，一只是透明的，一只是实色的，头发也非常漂亮，飘逸着包着它的脸，它像整个被这一朵花包在了一起。有到尖边的花瓣，身上大部分紫色部分都是有到珠光工艺的。溺水的花环，这是一只躺姿的 Skull Panda， 它的身上开满了紫罗兰花，包括这也是一只长发的 Skull Panda， 缠绕在它身上的好像是它的长发环绕着它的身体。这一只 Skull Panda 的睫毛也是不太一样的，而且它的头发上做到了这种擦色的工艺，有一些金色的偏光。终章3重奏，打开包装，里面是3只小 Skull Panda， 这也是我看到徒弟最喜欢的一只。它们3个像3个小精灵，有着不同的颜色、不同的表情，它就很像花骨朵刚刚要绽开的样子。它像这朵花最盛开的时候，灰色的这一只呢，就像它花凋谢的样子。这一款呢，配到了一个底座，可以让它们3个站在上面，这样就更像一朵花从慢慢的开放到盛开，再到凋谢。待放的预言，这只的形状很奇异，它是一朵3色堇。我觉得 Skull Panda 跟紫色就很搭，背面也是用到了浮雕工艺，感觉睡得很香的样子。它头顶的这一滴像花蕊也像水珠，好漂亮。褪色的天真，这个呢就是我们比较寻常见到的雏菊了。整体的 Skull Panda 的颜色是由浅浅的黄到褐色，感觉也是一个从盛开到枯萎的一个样子。它的耳球是那种花蕊的金黄色，再到它的底部就变成了褐色。感觉这只 Skull Panda 它很虔诚地看着天空，在许着愿望。枯败将至，这只呢就感觉四幕系到了最后一幕，到了枯萎的环节，但是它好华丽啊！你看2个耳球是那种有到珠光效果的，它整个躺在了一个金属漆的枯叶当中，到一个皇冠。它的头发呢和脚上都有到一些擦色做旧的工艺。冠冕的余烬，哇，这是有点美，好高级。你看它的胸口，但这也是它的手臂变成了红色，从它整个织娃的中间穿出来，很有生命力的感觉。这一只从中间的部分向上向下长出了花瓣，包裹着我们的 Skull Panda。哀婉的证词，这只 Skull Panda， 大家看它的眼神，感觉从它的眼神里呢传递出来很多不一样的情感。它身上披了一层透明的披风，有点像它的铠甲，也有点像一层水露包裹着它。整个头的外面呢，像一圈正在开放的花包裹着它，身上有很多金色的部分都要点缀。攀拥而上，这一只整体给人的感觉跟这一套都有点不太一样，很清新，但它又是一只黑皮，有一点不一样的感觉。这一只也是站着的一只 Skull Panda， 它的头发上也是用到了一些擦色做旧的工艺，半朵透明的叶片包裹着它的脸。光的妖舞，大家可以看到它身上有很多渐变的颜色，由深到浅，这只也是有到非常不一样的颜色搭配，从发梢到发尾，从白到金色的一个渐变。这只整体给我的感觉就是很神圣，像坐在一个灯芯里面。最后一只啦，精灵的把戏。先拆到了我们 Skull Panda 的本体，它化身成了一只小精灵，长出了非常曼妙的翅膀，飞在空中。这只娃呢配到了一个底座，它站在这个底座上，下面呢有到一颗山楂果实，然后我们的小精灵拿着一捧露水，正在浇给这一个山楂，感觉非常轻巧的一只飞在空中，很适合放在我们的花花草草的旁边，像一个使者小精灵。这就是我们 Skull Panda 的花的四幕系了，你们最喜欢哪一幕系呢？评论区告诉我吧，下次见，拜拜。